大家好，今天又是维修实战系列 10。今天这个客户的电脑，他是说每次开机都会进到 BIOS， 他要按 F10 存档，然后 Enter 他才可以进系统。每次开机都要这样，那有可能就是 BIOS 电池没电，或者它的设定每次都会跑掉。这一次会来送修，是因为它存档进系统也没有用了，因为整个画面都黑的，只剩鼠标。那我们就来查看看它是什么问题。客户已经拿来了，那我们这次就换个角度。在客人的电脑灰尘也是非常多啊，打开也是烟雾弥漫。这个先不管，我们先查它的问题是什么。一样就是先开机，这是库马的壳，它的开机钮在这里。我看一下它有没有画面。不会直接开不了吧？蜂鸣器有叫，那我们看一下。它是力170的主机板6代的 ，CPU 是6400。那现在它显示的画面就跟它拍的给我的图是一样的。叫它 Please Enter 确认进入你的 BIOS， 看你有没有设定 RAID， 请SATA 设定 RAID 模式的重开 F1。那硬碟的话 ，SanDisk 一颗 128G， 然后传统硬碟 C 节1颗，但它还有一颗 M2， 这就特别了。它有3颗硬碟，一个 SanDisk 在这边，一个 C 节在这里，还有一个美光的 M.2。1TB 的 P2， 然后是6代的主机板 ，CPU 是 i5-6400。那我们去进它的 BIOS， 看一下它是什么卡。那我们现在进到它的 BIOS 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硬碟灌了2个作业系统 ，SanDisk 有一个，美光 P2 也有一个。对吧？怎么怪怪的嘞？硬碟有3颗。它6代的主机板是有支援 NVMe 的 M2 吗？这个我可能要查一下。没资源，其实没有，因为它如果 M.2， 通常这个主机板有接 M.2 的话，它有个 SATA 槽有可能会不能用。看一下这个客户的对话，你好，它是桌上型电脑，水银电池没电后，每次开机都会进到 BIOS， 它每次都是F10 存档后就可以进到桌面，但这一次存档后整个黑的。但这客户还蛮厉害，他还知道他的水银电池没电。他主机板是确定没电，时间是跑掉的。然后这边它有 M2 和 SATA 的模式，它是自动。那我们先不管，我们先什么都不动，进它的系统。他说重开，看能不能进它的系统。有在转，这边就如他所说，黑掉剩滑鼠。那我们就换一个作业系统看看，因为它有两个作业系统。那开机
10分钟了，一样。进我们的救援系统也是一样，卡死，剩一个滑鼠。那我们先拆，把这个固态硬碟拔掉一颗看看，2.5寸的先拔掉，再开机看看。然后一样进我们的救援系统，看能不能进。一样是很慢呐、哦，我们等等。目前做我的救援系统一样卡烂，啊，这个画面是我开 Explorer 跳出来的，然后因为软体都没有跑出来，所以还是有问题。那刚刚有成功进到我们 PE 系统，有扫描它的固态硬碟是有严重的故障，那就它 M2 有问题了。那我们等一下要测一下它的传统硬碟和它的2.5寸，拆出来检测看看。但这硬碟它传统硬碟怎么显示 Microsoft？ 它这个不知道它怎么弄的什么东西，我也不太懂。930G。那我们现在开机进它第2个系统，看看。那个是半小时没电，所以它开机都要开2次，转了然后停掉，然后再转第2次。现在是转第2次，那我们看一下会不会叮一声。好，我们就直接进BIOS。那刚刚是进它美光的，那我们现在改进它2.5寸硬碟。哎，直接死掉！2.5寸硬碟进不去啊！安全模式。感觉也是卡烂了。那我们就进我们的系统看看啦。啊，卡死，放弃。我们进我们的
开机救援系统试试看。然后再看一下这台电脑有什么问题。前面一颗风扇，后面一颗风扇，那后面一颗风扇装反了。那气应该要这样抽，然后出去，是装反了，里面风进来。我们要冷热交换啊。这边要冷热交换，前进后出或前进上出，前进下出。对，进风这边热气出去，这边出去。它没有变，只有气进来而已。电源供应器是它自己独立的进出。题外话，这壳还不错，前面可以打开。清灰尘。哦，我们放着让它读一下。这异常的慢，不该这么慢的。先放着吧。你好，这是你的电脑。目前把你这颗 SSD 拔掉后，可以开机进我们的救援作业系统。然后现在在扫你的硬碟。然后你的传统硬碟这颗扫完是正常的，然后你的固态硬碟这颗有故障，这颗建议更换。都比较老了，因为128G 的，106年的，9年的，X300，那个 P2， 这个应该也是，也是后来加装的吧？没有贴纸，哎，多测测看。这颗硬碟目前看起来正常，那我们扫看看。M2 的部分也是有问题啊，会建议更换。那现在在扫。然后现在它的电脑，我们2.5寸硬碟跟 M.2 都拆掉了，就留传统碟。一样，我们进 PE 看看是否正常。哎呦，速度好像快很多，看跑这个速度，有差有差啊！等下看有没有正常进去。目前传统硬碟进我们 PE 也是卡烂，把传统硬碟拔掉，再进一次 PE。目前硬碟拔掉了，传统硬碟拔掉 ，M2 没接，2.5寸也没接，进我的 PE 一样卡住，没画面。好，测这个真的是蛮花时间的，因为它可能有2样东西故障，所以会造成没有很快的知道结果啊，一样零件都分开做测试。啊，我们刚刚工程师电池也换过了，也是一样卡烂，进去就黑个黑视窗。那现在啊，就是换上我们的电源供应器，我们的 Power
这个没有接，这个是它接它旧电源，所以这个是没有通电的。硬碟3个硬碟都没有接我们的记忆体，所以目前只有是主机板 CPU 是它的，其他都我们的电源。那我们开机进我们的救援系统，看看能不能进，还是卡住。如果又卡住，那就可以100%确定不是 CPU 有问题，就是主机板有问题，这2个。来，卡爆了，整个黑亮的，有背光，但是没东西。这2条记忆体刚测完了，是正常的，保贴都是同一天的。啊，那就是确定是主机板和 CPU， 那就是等一下请工程师测试，把 CPU 装到我们的主机板上去做测试，跟我们的 CPU 装到它的主机板上去做测试，看到底是谁有问题。现在换上我们的 CPU， 这是 CPU i56400，好，现在换上我们的 U。我们的 U i56500，这 CPU 的针脚是正常的，刚刚有点脏东西，要把灰尘吹掉。OK， 我们一样开机进 P1。这硬碟是有问题的，我们这个硬碟就不再去读它了。那个确定接我们的主板 CPU， 它都是黑画面。啊，拔掉后它电脑也是黑画面。然后它 Windows 的画面转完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所以主机板也有问题。你好，这边用我们测试用的板子，你的记忆体跟你的 CPU。然后我们一样尝试做开机。好，我们尝试做开机。好，正常启动，然后我们等一下试着一样把硬碟再接上去试试看。把这边接上你的硬碟，然后跟你的 CPU， 然后一样这个画面啊一样是黑黑的。那我们现在再换上我们的 CPU 去做测试。这边用你的记忆体，然后跟你的 CPU， 然后我们测试用硬碟是正常的，然后一样现在是黑画面。
然后等一下用我们的 CPU 来试试看。如果用我们 CPU 到这个画面是正常的，要确定是你 CPU 的问题。那换上我们的 CPU， 然后一样你的记忆体，然后我们的硬碟可以正常到画面，给你看一下。我们当然是没办法，一样是在黑黑的，所以大概率的问题是出现在这个你的 CPU 上面这一颗。来，这是客户的2条记忆体，金士顿的，现在接到我们的电脑上去测 ，pass 正常，测了4 run， 跑了2个半小时。因为这台电脑应该9年，第9年了。它是6代、7代的 CPU， 所以只能装6、7代的主机板。那现在 CPU 跟主机板都有问题，那就是 CPU 跟主机板也一起换，那就是要不要换新一代的12到14代？那 M2 这一条也要做更换，还要安装系统。那这边强烈的怀疑，因为我们板跟 U 不太可能会同时坏啊，所以有可能是电源造成的。所以这边建议客人可以评估考虑换一台电脑，但最后预算考量，或者是别的地方有卖比较便宜的电脑，那这边就请客户自行处理了。啊，我们就收一个检测费，这样500块这样。看，啊，大家有什么维修讨论的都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们都很乐意来帮大家做解答。对，因为我们每个月大概修上百台的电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用电脑组装专家，主机板故障我能快速攻破，让你心中没有压力的困扰。把找电脑维修的在这里，电脑维修，维修电脑，组装电源主机轻松无烦恼，问题出现我就关心，让你的电脑一直陪伴。电脑维修，维修。买电脑、组电脑、修电脑，就找无尾熊电脑。